从当地时间16号开始遭受到强烈的暴风袭击，就连北部的苏格兰到西南部的威尔斯都在暴风影响的范围之内。而威尔斯沿海呢，更掀起了巨浪，最大风速来到每秒44公尺。英国各地的铁路都出现了延迟或是停驶的状况，而且还有另外一个风暴紧接而来，预计将直扑呢英国的中部跟北部。而在欧陆的波兰呢，17号也遭受到飓风侵袭，多栋的房屋被摧毁，还有个建筑工地高20公尺的吊臂被强风吹落，不但砸毁了现场的建筑物跟车辆，还造成2个人不幸死亡。Hello， 我是叶明，想要看到更多更及时的新闻内容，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。